下来的游客。Passenger, please prepare your passports and ship tickets. Arrive at the manual terminal 30 minutes prior to departure. 把目光看向船首的正前方，我们正前方险峻的山岭怎将接流，将江水一分为二，形成一个连绵竖立横在蓝天的雄奇江峡，名叫黄牛峡。找到那双翠绿的时钟母吗？看来像不像屋顶笼罩了巨大的光？哦，揾到啦！哎，看到了。天然瀑布的形成，左边这个瀑布呢，是因为下雨以后，漓江的山体中间是中空的，积攒到一定量的水量以后，才形成这种景象。这是洋地吧？洋地码的。这是个什么树呀？枫什么树啊？徒步漓江，一会儿你能看到漓江两岸呢有非常多的这个徒步协会，所以呀，大家如果下一次来游漓江的话，可以换种方式感受一下漓江。还有到漓江边露营也是相当不错的选择。把目光看向船首的正前方。现在下的秋。他肯定有他的办法的，每个人自己带伞。打卡九马华山的游客上楼了啊！一会错过了最佳的观景点、最佳的拍摄点就不划算了。要拍这个景的话，现在上楼做好准备，在船首正前方拍。我们正前方您能看到这座大山高416米，山上方有不同的颜色组成的九马地图。九马华山呢与我们下龙山峰是紧紧相连的，青山浮水，彩阳航空，前后是。这。对，三头。过来。写意的。
和远看都斜视的，我要把它。咱们去高班或者是好香啊！漓江的山势之美，最佳的观景点。江面宽阔，水流清晰，是看倒影最好的地方。当然，看倒影呢是满全几个条件的。第一，均匀细腻的这个石灰岩造就的河床；第二呢，清澈见底的江水。当然，这个江水在之前说过了啊，春天的漓江就是这种景象。欢迎您不同的季节再来感受一次漓江。都会下雨天都会下雨，就那一小段非常有玄学的。过了这里就可以排20块钱人民币这个景。上楼吗？2楼后方、3楼后方。新民古镇行船的左边，这个地方呢交通非常的方便，因为我们阳朔的动车车站口就是在新民古镇的旁边。时间允许可以来新民古镇游玩，这里有一些古爱庙堂，然后青石板道路，还有一些逛街的地方，还是不错的一个小村子。